小伙伴们请备好纸巾，看完这个视频不哭，我倒立洗头。小伙伴们还记得我吗？我的名字叫卡卡，是迷你世界的初始皮肤，应该有一大半的小伙伴都用过我。但是现在游戏中越来越难看到有人使用我，因为随着迷你世界越来越壮大，越来越多的皮肤出现在了商城，他们每一个都那么的帅气和漂亮，而且官方也很大方，经常送免费皮肤给买不起皮肤的小伙伴们。我也很替小伙伴们感到开心，但是感到开心的同时也非常的难过。难过的是越来越多的小伙伴把我给遗忘了，但是我永远也不会忘记一开始没有工具我们一起徒手撸树，拿乱七八糟的方块一起造房子，一起去小河里抓鱼吃，一起去辽阔的大草原放羊，一起去炎热的沙漠寻找沙漠神殿，一起去冰原拜访雪女，还一起坐火箭去过太空。但是现在你们却把我遗忘在了全是蜘蛛网的角落，即使这样我依然不会忘了你们，只要你们一个转身我就在你身后。我戒不掉你，想戒不了呼吸。